标准物啊，对，就是 sigma 除以开根号 n， 除以开根号 n， 哎 ，sigma 除以开根号 n 这个，啊，应该说 s 除以开根号 n 都可以，样本的标准差除以开根号 n。那这个是那个信赖区间的公式了，哦，信赖区间的公式之一了 ，OK。然后这边底下这个就是 confidence level 95% confidence level， 你可以看到它是另外用 confidence T 去做的， OK， 就是 T 检定的 confidence interval。这是后面才会教到的 G15 standard deviation， 然后 G23是 count。所以我们后面我们再回过来看，等到学到那里，再回过头来看这里比较清楚啊。那你先知道一下这个是什么。好，很快给你看一下这个是 average 有没有问题？应该没问题的。standard error 应该没问题，所以开根号 n， OK。然后你就赶快用手打，不要哈，就是你要练习 Excel 的公式，你就是要能够哦，就是直接打它公式，直接怎么做 ，OK。然后 median 是什么 ？median 对不对？你就要知道它参数到底是什么。不是讲打个走包，它其实后面就有参数出来，对不对？好 ，OK。然后 mode， 因为它这个都只有一个数字，所以就是没有真正的 mode， 因为它是没有重复的。好，然后 standard deviation 这个没问题，用 stand 就是把它当成样本来看的哈，当成样本来看就没有 P 嘛哈 ，OK， 它这个 variance VAR， 对不对？就是 VAR， 然后 kurtosis 是叫什么？风度，对不对？风度就是那个常态分配它尖的状况，常态分配基本上是1，常态分配是1，它这个是负的，这是负的，所以它基本上风度没有那么尖了，风度没有那么尖。那 skewness 就是偏呐，偏左偏右这样子。就常态分配嘛，它等于是整个重心是往左偏往右偏这样子。然后 range 是什么？最大减最小 ，OK。那我这边用另外一种表达方式也是可以的range 最大值最小值。Q0是什么 ？Q0 光台 Q0是最小值嘛？那光台是1嘛，对不对？最大值最大值，所以这个最大值减最小值，也是可以用这样的方式。那你当然可以用 maxima 减 minima， 也可以。可以很快验证一下，有 minima 减 maxima， 这边底下已经算出来了这是 minima， 这是 maxima， 所以两个相减，它一样，答案一样不一样？很快 check 一下就知道了，这等于是多少？G 多少 ？G 21减20。21减 G 20，所以它有很多种做法的。这好像不用刮好，然后直接输入G 不用刮好，没有 G 了，写错了。G 21，这样变成函数。G 21减 G 20，一样答案就一样。好 ，sum 这个更没问题了SUM， 写起来。count 是算它的个数，对不对？看看它里面总共几个，从50个总几个。largest
最大的一个还是最小的一个？啊 ，large one、large two。OK， 那 large 的话，这个是不是就是最大值？跟 maxima 一样？啊 ，OK， 那你就可以举一反三啦。啊，很多 Excel 函数其实都自己玩出来的，没有说谁教你的。哦，念到博士了，要有研究的精神，对不对？自己玩一玩啊。啊，再不懂看 menu 啊，哦，就是这样子学的。当然就要花一点时间，你就会了啦。啊 ，OK， 这怎么弄？比如说这边为什么是1？它1代表什么？那你就要看它参数的解释，对不对？好，那这是 large 1的话就是最大值。那次大就用2吗？对不对？啊，这个次大是41点多 ，OK， 啊，那也可以次大3、次大4 ，OK。那假设呢，次大50会变什么？最小值的、啊。哎，跑到哪里去？写错了。large 最小值是不是最小？对不对？跟 minima 一样。啊。所以你要会自己玩这些东西的，因为你碰到数学的逻辑的问题，就会变成你的脑筋真的要用这样子去 training。啊。这是一个逻辑思考的问题 ，OK。那 smallest 这边它有一个函数叫 small， 对不对？那你只要写1的话就最小值。那我刚刚打是50，对不对 ？small 50倒过来算，就变成什么？变成最大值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是 maxima 86点多，这是变最大值。好，那你只要写1的话 ，OK， 1的话就最小值。对不对？好，那你要有探险的精神，因为程式是人写的，对不对？这个叫做语法啊，所以有时候 Excel 你要了解它这些方选的功能的话，你就踹啊，多踹几个啊，就了解它的语法的怎么写。请问一下，假如是0会怎么样？对不对？你说 smallest， 然后最小或者 largest 最大，那假如是排名0呢？你猜会怎么样？说实在，我也没试过，试试就晓得它，对不对？0，看一下，它不会算，对不对？所以它的语法真错就是表示这个是 out of range， 啊，就没有东西，对不对？所以你输入的它有一定的范围，对不对？1到 n 嘛，啊，哎，那很好玩，假如是1到 n 的话，那我只要输入52呢，51的，对不对？大于50的会怎么样？试试看，对不对？最大值，这个，刚刚我们输入多少 ？smallest 50的话是变最大值，对不对？对。请问一下，输入51会变什么？52、55、60，对不对？会变什么？试试看。一样 out of range， 因为所以你就要知道，哎，写程式的人很聪明，他就是跟 count 比，对不对？然后他这个 argument 他跟 count 比，超过他就帮你算，了解意思吧？好，等于是它里面写程式的时候，他已经去设定这些后面的参数是1到n 了啊，1到 n， 类似这样，所以后面还有很多这种细节。真的就等待你自己去玩，啊，很方便，你就打一下，你想想看，那你要看到答案之前，你就先自己思考一下，它大概会是什么样子，啊，这样子你慢慢练习，很快就可以上手，啊 ，OK， 好，这2个是最基本的了哈，所以我们大概 descriptive statistic 就把这些东西看一看，大概有个概念就好。啊，那平常常用的就是 mean 啦，啊 ，mean 这个，然后 standard deviation variance， 然后 minima maxima， 其实大概就是这样子而已，最常用啊。那其他的大概参考啊，参考，必要用到的时候才需要啊。好，然后 histogram 有没有问题？就是直方图，都可以了啊。啊，就要自己输入
输入这个 limit 这个东西啊。那这个分组等于是很有弹性的啦啊，你要分大分小分多分少，这个都你自己决定，对不对？啊，那但是你就不给他可不可以？所以你就要这种尝试错误的精神啊，对不对？那万一我就不给这个人，他会不会帮你做？试试看啊，对不对？试试看啊，会怎么样？我只要不给 limit 的，资料分析，直方组 ，OK， 资料，实体资料 ，OK， 进来，标记有，然后输入，输入在这里，没有东西啊，我这都没有输入啊，主界都没有输入啊，确定？缺少输入，输出棒哦，输出棒，那你输出棒在这里，确定？此方的5把一位输入输出参照，是错，这个是OK， 然后图表输出这里。在这里啊，好，这样子，我这边空白了哈，确定看看有没有东西，哎有哎，神奇，对不对？啊，有哎，那什么意思？我就告诉你说，这是有点复杂的东西，就是传统的教科书，你只要去翻传统教科书，它这一段它就会写的又臭又长，然后写的你自己都头昏脑胀，对不对？什么从最小开始组界，然后要加多少啊？要先确定分几组啊，分几组，然后资料填一点之后，组界决定之后，发现哎有些东西没有，可能资料没办法 cover 全部的哦，不够嘛，不够分，就要再加一组之类的，啊，就各式各样这种细节的东西。那其实简单讲，电脑也可以帮你做，啊 ，Excel 也可以帮你做，但是你就看到它这个资料的主句很奇怪，有没有？这主句很奇怪啊，不是整数，然后当然是等主句了啊，那它的主句决定就要有特殊的公式 ，OK， 好，请你暂时忘掉这些东西，否则你脑筋就会被吓昏了 ，OK， 好，那学一堆这些东西，说实在，我认为不太需要了啊，大概知道一下就好，反正它 n 哈大 N 有一个公式了啊，就是大概2的 n 次方加1就是 n 减1 tag log 大概是这样子的概念啊，大概是这样子的概念，就是那个组数了啊，那个组数，它有一个简单的 rule of sum 那个公式，那所以它决定出来，你看它是1、2、3、4、5、6、7、8组，对不对？是8组，那主句它由最小值减掉多少啊之类的啊 ，OK， 大概简单讲是这样，所以你看它的主句很凌乱，对不对？那有没有必要？事实上是没有这个必要的，对不对？没有这个必要。你看它这个大概都是5嘛，那我就知道主句大概是5嘛，啊，有没有看到主句5？啊，主句5我就这样子也是主句5吧，是不是？啊，我这样也是主句5，所以没有必要去用它这样子的概念。当然你可以说，好，我就不知道该设多少主句的时候，那我先用它让一次电脑帮我做，对不对？然后我参考一下，我自己再修正一下，对不对？像我看到这样子以后，我再把主句定出来，60、65、70、75这样子一直下来，了解意思吧？啊，偷鸡一下，啊，偷鸡一下 ，OK， 你只要真的完全不知道的话，啊，这可能是当成你的 reference 这样子 ，OK， 所以你看这两个图出来就很容易对照了啊，很容易对照。好，没问题。好，没问题，我们就好，没问题，我们就继续往下走啊，就是看看。
到38页了啊，开始第二段基础统计啊，基础统计。这是我自己定的名称的啊，我把它称为基础统计。好，那这基础统计是我自己把它定的，因为我把大概前面一些就是统计的部分，把它分成叙述统计、基础统计还有推论统计再把它细分了那这个基础统计基本上当然是它最基本的定义了就是一些专有名词还有一些你必须了解的那当然最重要的还是这个随机变数跟几率分配这一段这一段。好，那在谈基础统计之前呢，我们先必须了解一些就所谓的专有名词专有名词我们快看一下。我这边全部用中文把它很简洁的把它定义出来很简洁。我是希望可以通过中文的定义把它定得很简洁让你可以很快的知道甚至说得出来它到底是什么那母体的话就是简单定义就是统计学研究的对象，对不对？它的对象，那可大可小早期我们讲母体要多大多大那问题在哪里？就是说大小是可以跟着时代在改变的，对不对像前一阵子我们看到我们的 USB 有没有？从1G 没有多少？那时候最小的时候大概是500500开始518、228开始，对不对？然后516，然后对不对？1G，然后这样子一直上来。有一次我去那个 Costco 去问，我就问说，这个到底是卖多少？你怎么没写？那店员就也在那边看，他就那个翻他们的那个 sample 嘛，他不是一个本子，他就在那翻了半天，他也看不到是什么。OK， 结果后来他终于找到1T 写在上面，写得很清楚。因为之前的话是从多少多少 Giga 嘛，对不对300开始500然后后来变成1T，他写小的1T，所以你看进步这么快，对不对进步这么快，所以这个是就是说电脑在发展所以什么资料母体的大小到底是多少，跟过去的定义可能不太一样尤其现在谈什么大数据，对不对？大数据到底资料是多少？越大越好，对不对？越多越好我都要能够处理。OK 所以这个是一个很特殊的地方。所以，但早期的统计学都会假设说，你资料不一取得，就是当母体资料不一取得的时候才要抽样所谓的抽样是这样，母体资料不一取得，那不一取得包括很多，包括什么最简单讲就是，比如说大了资料很大，花时间花人力那但是还有一种是最特殊，一定不能做的，就是所谓 destructive， 对不对？破坏性实验就算你把这个样本破坏掉，你才能量到东西，像强度、硬度这些东西都是属于破坏性的。那你不可能把所有的母体全部量过，那所有的东西都不见了，对不对？那这个就没意思了所以基本上我们把它很简单的归纳，就是说，当母体资料不一取得的时候才要抽样。所以把这两个结合，你说母体到底要多大或者多小？这个有时候是很主观的判断很主观的判断。好，那样本当由母体抽样得知，然后具有代表性，再进步太多。那光是这个样本，有一门课叫 sampling， 就是抽样。大学的时候修了1年，研究所的时候又修了1年，很多课我都重复修，我修了100多个，对不对？光是数学统计我就修了100多个学分。所以这个是也是真的要做好的话，但是我只能这样子讲，真的网络时代来了，结果生命概念真的就是就是一直在，我喜欢用这个字眼叫撤退，OK， 叫撤退。早期我们学生品的时候很严谨，这个用什么随机估算什么什么
啊都有公司在算，对不对？啊什么分成抽样系统、抽样什么什么都很严谨的啊。OK， 但是呢，现在基本上在很多领域都撤退了。我所谓的撤退啊，我讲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是说从 paper 上来看 ，journal 上来看，啊，有一年我看到好几年前哦，看到有一篇 paper 是台大老师写，然后他的样本就是台大校园的学生抽样，哎，你说这样子有代表性吗？结果刊在哪里？Journal of Operation Research， 很好的 journal。OK， 然后有一年也是一个 journal， 也是看那个很好的 journal， 忘掉是哪一个，那是成大的写的，成大老师写。OK， 那成大你知道早期我们博士班同学有没有啊？都是专科来念嘛，所以我们博士班的发展也都很好玩，就是国内的发展。最早期是在职的，没有一般生比较多，就是全职生。那后来呢，因为教育部要升格，结果呢，就是变成是专科老师来念是最多，对不对？那现在呢，大家都已经升了，他们没有这个需求了啊，所以现在要转一个方向，变成谁来念？就是你们是主流，因为 BA 是变成是主流了。所以很好玩啊，这整个社会发展的一个脉络就是这样子啊。OK， 好，那所以呢，那个老师来，就是我一看就知道他就是在博士班里面嘛，然后他就写，然后你看他就把它写了 two stage sampling， 哦，好漂亮，你知道吗？所以就登了啊。OK， 但是我有点忘掉他怎么写，但是简单讲，他所谓 two stage sampling 是什么 ？OK， 假设我现在在一班嘛，对不对啊？那我们就说，哎，请你这个，你教哪个专科学校，对不对？你就回去，你帮我收100份，你教的那个班里面，因为你是老师啊，你教的班收100份，那你是什么工专的，哎，你也收100份，他也收100份，这样子 ，OK， 好，那他 two stage 意思是什么？在我们这个班先抽样，好像是讲利益抽样 anyway， 然后回去每个人要收100份，对不对？其实是在你的班级啊，对不对？你教的班级里面去发问卷嘛，就是这样子。OK， 那个他有写说是不知道是什么抽样 anyway， 他把这两个结合起来变成 two stage sampling， 吓死人。OK， 好像变得很有学问的样子。真的啊，很好的交流呢，对不对？所以我要讲的意思是说，我们很多 sampling 到最后真的都撤退了。那现在又变成网络，对不对？网络，我看很多博士班的同学博士班毕业照样是用网络做资管系的对不对？资管系照样用网络而已啊。OK， 所以有一次我去他们口试嘛，就是期末口试，就去看那个做什么资讯安全，他居然没有问厂商资讯安全有一些资讯安全做的东西是厂商做出来的，对不对？结果他是去问消费者的、使用者的，就是通过网络去收200份然后用那个叫什么PLS， 用 PLS 去 run， 就这样，毕业200-300份而已，网络才只收200-300份，开玩笑，我们硕士班同学两个礼拜就可以收500-600份，对不对？所以你看这些资料的东西都有一点那个就是被 bias 掉，说实在那所以呢，我只是提醒大家在这一方面的话，可能就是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个趋势了那将来你要做的时候，你到底要取什么样的资料，对不对？取什么样的资料才比较适合 ？OK， 那有几个方向，第一个就是我们讲说最传统的是什么？就是去问卷嘛，去调查嘛，对不对？当然也有它的功能我不能说错了OK， 调查，实际的调查，用纸本的方式，对不对？用纸本的方式。第二种呢是电访，你们大概会比较少做因为要一点成本，所以大概比较不可能做。然后另外一种就是通过网络去搜，对不对？在网络搜
到底人家能不能接受？第一个，你老板你要毕业嘛，你老板能不能接受，这是最重要的关键，对不对？那第二个是 journal 能不能发表，因为这是牵涉到你毕业的门槛，对不对？之类的。好，所以这方面你就要特别去思考了啊。那我是提供还有另外几个方式，当然你医院就没问题了啊，医院就要做 BI 了，要先通过，是不是？对，我们在说人体实验。人体试验的话，假如真的要做实验的话，对不对？其实他后来太严格了，他连不是做实验也都要 BI 啊。连周文件对啊，连周文件都要啊，这是有点奇怪的啊，就是矫枉过正。不过 anyway， 还有健保局的资料啊可以用嘛啊，这就所谓的次级资料，对不对？次级资料，所以你只要可以某种程度了啊，找到比较特殊的次级资料的话，那去把它做一个 study 或者是做一些方法，那 maybe 是一个很好的用的题材，而且你也不会那么的失真了啊。OK， 我举个简单例子，上次我带一个是做三聚氰胺 ，OK， 三聚氰胺它就是变成国内的都不给，卫生署不给，有一点保守 ，OK， 后来我们行文叫立法委员去行文去弄，找了半天给你不完整的资料，还说你要什么栏位，这个栏位不能给，那个栏位不能给，笑死人了！我这个一拿进来拿回来的资料我怎么用？这个栏位不知道，那个栏位不知道，我怎么分析啊？后来要了半天，我们真的都没有用 ，OK， 根本没办法用，所以你就知道台湾保守到这种地步。那还好，这个同学他去找到网站，香港的网站 ，OK， 香港把所有他每一笔大概有4、5千笔 ，OK， 4、5千笔的资料全部抛在网络上，公开的。那你不管他资料正不正确的当然也有人讲说可能有造假了，有什么，那不管至少4、5千笔都在那里了，对不对？那有凭有据所以后来就拿这个资料来分析，就是这样。当然，比较特殊的是要用什么方法，对不对？次级资料你一定要有好的方法，不一样的方法来分析。毕业啦，就是这样子啊，对不对？所以我只是强调了强调这种概念。那次级资料你去哪里找？很多最好你能够找到很特殊的资料，有特殊性。那你的博士论文就很容易发表 ，OK， 了解意思吧？那现在很多次级资料，有些是在政府机构，对不对？甚至我跟你讲，联合国的资料 ，OK， 也是一个方向。我之前也带过几个同学后来他们也是找到一些类似像联合国的资料那里面就可以做比较好的分析，类似像这样子。所以这个是所谓次级资料了初级资料跟次级资料的差别在这里大家可以开始去思考 ，OK， 我真的奉劝各位了，我比较鸡婆一点了因为我基本上是从我自己的经验来看这个整个博士班的流程那我就是会比较鸡婆，都会跟大家提醒这些事情就是说你不要说你现在修课。planning 修完课考试弄完之后我才要来做研究，没这回事了，博士班没这回事了 ，OK， 你从现在已经误上贼船了，对不对？要赶快想办法离开了，对不对？勇往直前，要赶快想办法离开，不要说我慢慢来了，对不对？所以你现在就真的要下定决心，你就要赶快，对不对？脑筋就要赶快想，随时要想题目，随时要动手去做，争取时间，对不对？生命有限，对不对？学海无涯耗，是不是？修课把它当成一个enjoy就好了啦，对不对？所以这个是因为你们现在说实在的，你们念管理的有一个缺点我也坦白讲，就是什么东西都不足 ，OK， 什么东西都不足。我再举一个，抱歉我比较鸡婆一点。举美国跟英国的博士班来参考，让你了解
美国的博士班，像我去念普渡，修课就修50几个学分，必修，它规定了，对不对？哦，从 major 5科，minor 5科，然后 prelim 5科，加起来就3科了，那个 minor 3科，加起来就13科了，还要加一些补修的，对不对？经济什么什么你的那个其他的课加一加50几个学分，必修。博士学程哦，博士学位。好，相对的，在英国怎么样？我在那边待过1年 ，OK， 也大致了解。英国是怎么样？博士不修课，对不对？你去申请英国的学校怎么申请的？美国当然也是博士班，也是可以特殊管道，可以去跟老师先谈一谈之类的啊。那英国更是这样子，就说你写一个 proposal， 啊，写一个 proposal 就交给系上。然后系上把它整理完之后，其他的条件，比如说你其他条件都差不多 OK， 他先初审，他 OK 之后呢，他就开始 circulate 给每个老师看，谁有兴趣指导，就这样子 ，OK， 谁有兴趣指导来勾啊 ，OK， 他勾到有人指导就收啊，就是这样子，有人有兴趣就收啊，但是你的 study of plan of study 就很重要。对不对？我们这边都是虚的啦，随便写一写，随便看一看，考试的时候有道通一通，这样子，差不多是这样子的啊。OK， 那你真的进来是不是要做这个？也不知道啊，对不对？啊，所以就变成很大的差异在这里。OK， 好了，他进去之后呢，就开始跟老板开始做，就是这样子。但是呢，有一年1996年，我们去正好在爱丁堡，他们就发现。因为管理的收各式各样背景来的，啊，学生有工学院，有什么理学院的，什么心理系的，什么都有 ，OK， 非常 open， 啊，所以呢，他们就发现，哎，那来这边的博士班学生好像什么都不懂哎，就是管理方面好像什么都不懂 ，OK， 那也没有一个共同的语言之类的，所以呢，从那一年开始，他们就学院定了一个规则，说博士班要修课。博士班要修课，但是呢，修什么课不知道，那也很好玩，哦，修什么课不知道，到最后还是授权老板去开，说，要指定说同学要修什么课，但是要修，这样子，修1门课还2门课这样子，那基本上是研究方法，原则上还是修研究方法相关的东西，这样子，好，那反正他们弹性很大，教授权力很大。我太太那时候念的时候，那老板就跟他讲，你不用了，你不用修了啊，就呼啦就过了，OK， 就变成这样。好，但是呢，这里面还有一个很大的差异是在哪里？工学院、理工学院跟管理学院、社会科学不一样，又不一样，对不对？哦，所以有时候我们话不要听一半。你知道，工学院、理学院，你知道？英国的系统非常重视大学教育，就我那个老师哈，他是 Stanford 毕业，他 Stanford 毕业，他到做教授已经到做教授这个 level， 你知道吗？他还非常 proud of 他是，不是牛津毕业 ，Oxford 牛津毕业，而且是大学，他是念牛津 ，OK， 哦，他们大学有什么 A grade 啊，什么 honor。好，理工的人呢，他们修课非常扎实，是在大学。然后呢，研究所在念什么？硕士班都在修课。好像不写论文，好像硕士班 MBA 更不用讲 ，MBA 根本10个月就毕业了。OK， 啊，前2天有一个同学我问他，他说他要去英国念，因为他妈不准他去美国，美国太贵了，而且要念英国念10个月。像1万英镑，现在不知道又涨价没有，就变成这样，所以要到，所以系统不太一样。那理工学院的他在硕士班就把课都修完，而且修得非常扎实。那他一上博士班之后，因为一路上来电机、机械的推荐就不用再修了，确实是不用再修，真的就直接做研究。所以有很大的差别在这。OK。好 ，Anyway， 所以美国系统跟英国
系统确实是不太一样。那我们这边是叫做 mixture， 到底是师徒制还是什么制？反正就混合制。好 ，anyway， 那所以啊，你在这个领域啊，你就我只是想到这个跟研究你的论文比较有关系，所以我就稍微再多提一下而已啊。OK， 好，那参数呢？参数这个 parameter 参数就是模拟的某一个特征值，比如说缪啦、西格玛平方啊，这些都属于它的特征值。OK， 那统计量呢？相对的统计量是什么？是样本的某一个随机样本的某一个特定函数，比如说 x bar 然后s 平方就是标准差，这个样本标准差，这些东西都是一组随机样本的一个特定函数所计算出来的所以它就全部都称为统计量。好，那主要统计量的作用在什么？等一下我们后面就看到那另外的这个是等一下后面我们要看到的那张图就是所有的这些专有名词，很快把它看一次。几率的话，就是所谓量测不确定性的工具，对不对？几率。样本空间呢是什么？随机试验中所有样本点的积累，就是样本空间。那随机试验是什么？就是这个随机试验所以它一层一层下来，都要有定义的就是说你定义中的名词就是要有定义你不能随便讲一个事情这样 OK， 所以很严谨然后随机变数是什么？是由样本空间对应至实数系的函数。那这个后面我们都会再详细讲那样本空间是什么来的？其实就是从随机实验从随机实验 OK， 好了，就是这个随机实验产生样本空间这里有随机实验产生样本空间。好，那几率分配是什么？是随机变数的所有可能值出现的几率，就是随机变数这里，这定义这个随机变数所以一层一层下来都是很严谨的好，抽样分配是什么？抽样分配是统计量的几率分配，这几率分配在这里，这边有定义所以它这样一层一层下来 ，OK， 都有顺序的都有顺序。好，那我们就很快看一下整个推论统计的架构图是什么架构就是说我们学这一段统计到底在学什么东西？我用一个表把它 summarize 出来，那你有这个概念之后，你就会比较清楚就会比较清楚。那这个事情很好玩，你们大家听过 anyway， 在我回来教书的时候20年前30年前30年前我回来教书的时候，有一个大学部同学突然问我一个问题，那时候我教统计，他突然问我一个问题说，老师，那个统计学到底在念什么？我真的被问傻了，我真的被问傻了，你到底在念什么？那我那时候，你知道吗？我大学，你知道，我刚才修过很多课都重复修了。我大学也是一半念统计，然后呢去念了硕士，南卡硕士，去念了普渡硕士，去念了那个博士班这样子，这样一路下，关系学院博士班一路下来，我就算一算，我真的修了160几个数学、统计、电脑修比较少，这些合起来160几个学分，真的够多的，很多都重复修，而且都拿 A 大部分都拿 A 问题是他问我这个，居然把我问倒了，真的因为那时候念书都是抄嘛，反正抄笔记嘛抄一抄就去考试考试都会就这样子 OK 但是一问就被问倒，所以那时候我就想一想，我也不会回答，说实在，我就跟他讲说，哎呀，你就边念边念，你就到后面你就知道前面在念什么了对很多学生是慢慢累积你就边念边念，后面你就知道整个在念什么，这样子 OK。但是我回去一直觉得这个答案好像不是很好，后来我就回去想一想，我把所有的统计的这些书，对不对？教科书前后这些关系，先把它整理出来，对不对？先把它整理出来，到底他在讲什么？那其实简单讲，整理出来就是这张表就是这张表。那这张表你把它弄清楚之后，就是整本统计书的结构，对不对？统计书里面它要讲的是
这些东西。那透过这个东西，我再把它去补存精，意思就是说，很多统计书的编排我真的是很不喜欢，对不对？因为它不是针对这个 track 来的，它旁边又讲了一堆奇奇怪的东西，大家都吓昏了，就觉得统计怎么这么难，要这么多计算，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基本的观念了所以从这里就是说把统计的概念架构把它弄清楚之后，再加上 Excel， 加上 Excel 的配合，那我认为学统计本来就是很轻松的事情，就变成这样子。OK， 好，模拟参数这个就是简单这样讲我把它讲一次，你要练习也会自己讲一次OK， 有点困难的OK， 试试看的好，统计学研究的对象是什么？是母体，对不对？母体。那母体里面我们关心的是母体的参数，比如说是 μ、西瓜平方、p。10秒钟给你回想一下我刚才讲的什么东西，你有办法 repeat 吗？我讲的是中文对不对？你有办法 repeat 一字不漏的照念吗？没有办法好，继续当模拟资料不易取得的时候，对不对？模拟资料不易取得的时候，我们就要通过抽样得到样本，对不对？得到样本，然后样本呢，我去计算它的统计量，来推论母体的参数，对不对？统计量是来推论母体的参数，比如说 x bar 推论 μ，s 平方推论西瓜平方 ，p hat 推论 p，OK， 这是推论那推论的内容包括估计跟检定，估计跟检定那推论的基础是什么？理论基础就是抽样分配就是抽样分配那要了解抽样分配之前，需要知道什么？需要知道几率分配，因为抽样分配的定义是什么？是随机变数的几率分配。抱歉，是统计量的这里，统计量的几率分配，对不对？统计量的几率分配，所以我必须先要知道抽样分配，我必须先知道几率分配。几率分配是什么？几率分配是什么？从定义来看是随机变数的什么？所有可能只出现的几率所有可能只出现的几率。所以我要了解几率分配，我一定要先知道随机变数，对不对？所有随机变数，所有可能出现的几率所有值可能出现的几率所以我必须也知道几率。好，所以整个统计学的安排就倒回来看，第一个introduction 绪论，第二个叙述统计，对不对？第二个是叙述统计，第三章开始呢，通常第3章开始就是几率，第4章随机变数，第5章几率分配，第6章抽样分配，第7章估计，第8章检定，结束。这一段就是所谓的推论统计的最基本的推论统计，可以了解意思吧？所以这个是它整，回去自己讲一次这整个概念你就会很清楚就很清楚统计学到底在学什么，就是在学这些东西就在学这些东西而已。好，那这一段学完之后，后面其实接下去就是应用统计，对不对？就是应用统计。但是呢，我很简单告诉你，没有几个东西是真的很 care。第一个当然是分配你要了解后面的运用几率分配你要了解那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推论检定里面的检定里面有讲到 p value。OK， 因为到回归到 ANOVA 回归那些都是看 ANOVA table 告诉你说显著不显著，对不对？那就是看 p value。所以从这整个这么复杂的一些观念里面，我们到最后真的用到的就是 p value 而已但是为什么要绕了一大圈？没办法，这个是统计里面最基础的东西那当然它分配啦，这些基本的观念 ，random 这些基本观念还是都穿插在这里面穿插在这里。OK， 好，所以这个是很重要一张图了OK， 那至少这个整本书的架构基本上都已经看了，就是这样。OK， 好，那
接下来我们快看一下抽样。那既然谈到样本要抽样，那抽样，所以 sampling 的话，这个我刚刚稍微强调一下，但是这个我们就不再特别去强调它了哈。刚刚我讲的那个例子，其实就在讲这个东西，就是说我抽样的方法基本上分成随机跟非随机两个大的方向啊，两个大的方向。那随机抽样的话是简单随机系统从事分成比例分段 ，OK 抽样。那简单随机又包括是头版式跟不头版式，你就会产生不同的分类啊，就这样，这个是随机抽样的概念。那随机抽样的概念我刚刚已经提过，其实你真的要做到完全的随机是非常困难，而且非常耗费成本啊，非常耗费成本。好，所以现在几乎很多都是变成是这个配合抽样、判断抽样、混选球抽样。所以刚刚那个讲那个两阶段那个有没有？他就指定一个老师回去收50分、收100份，这个指定的动作，这个就是所谓的配合嘛，对不对？他前面他好像不知道是叫判断抽样还是叫什么抽样，他把这两个合起来，居然写了一个很漂亮的名称，对不对？就对了啊，了解我意思吗？所以这个是要稍微做一点功夫了啊。OK， 这个简单讲是这样。好，那这个部分我们就不特别强调了啊。OK， 好，那这里只是给大家看一下，最终我们整个推论目的这一段其实是在学推论的啊。那推论的最终目的在做什么？这边只是先给大家一个简单的概念，对不对？那我举这个是最生活化的例子。最近又开始在做选举，那就一堆民调，对不对？我大概10几年前、20年前，快20年前了。不是去帮那个传播所做那个民意调查嘛那从那个时候，记者才开始慢慢被训练出来他们也知道什么叫做95%信赖水准。所以你看现在他们念的都很熟悉报纸都会写95%信赖水准是要超量误差是多少这样子，耳熟能详耳熟能详。那既然大家学到统计，那总要知道一下这个实际的内容是什么，对不对？所以超量误差 sampling error 控制在3个百分点，对不对？那请问一下样本要多少，对不对？样本要多少？那这个就是从那个信赖区间来，对不对？从信赖区间当我们学到信赖区间从比例的话，百分比的推算的话，它就有这个公式，对不对？它就是这个公式。那你把它这个 S1嘛，超量误差是 z 2分之 alpha 乘上 SP hat， 那 SP hat 是开根号 n 分之 PQ n 之 PQ， 然后你把它倒过来，因为这个知道 S1 知道控制在3个百分点，所以我这一个 z 2分之 alpha 也知道，95%的话 z 2分之 alpha 1.6P hat Q hat 只要知道的话，我就可以推算 n， 对不对？就倒过来，这个公式就变成这样子。OK， 好，那所以呢，现在唯一没有资料的是这个 P hat Q hat。好，那倒过来 P hat Q hat， 我需要输入 P hat Q hat。那 P hat Q hat 的话，它用最保守的估计，意思就是说分子嘛，它在分子，然后我让 n 越大越好，对不对？让 n 越大越好的话，我一定可以保证我在信赖区间之内，对不对？所以越大越好，那越大越好，那意思就告诉你 P hat Q hat 在什么时候最大？它什么时候会最大？就是 P hat Q hat 在这里，其实是0.5的时候会最大。OK， 0.5最大。你试试看，0.5乘0.5是多少？0.25，对不对？这个数学可以证明的。假设0.4，0.4就乘0.6，0.24降下来，对不对？所以它那个其实是一个 curve， 在0.5的时候是最高点所以就变成这样子。Anyway， 所以我们就把这个 P hat Q hat 带进去的话，那 alpha 等于0.05 ，S1 0.03，然后0.05查表常态分配也是1.96，所以把这整带进去 ，n 等于1067.11，进位一定要进位，不要45度，一定是进位，变成1068。所以1068变成是统计的 magic number，magic number。那电脑的 magic number 是多少？1024，对不对？OK。然后他们也讲说，中国人那个
西洋的那个 magic number 是7啦，啊 7， 所以他们 7-Eleven 啊什么之类的7。啊，请教老钟的 magic number 是多少？629，哦，69，3000啦，是啦。Anyway， 每个数字都会编一个意义出来，这是我们厉害的地方啊。抽到1号就抽到2号就什么，抽到3号就什么，都有故事。Anyway， 啊，所以这个是1068，你就记住。所以你只要看电视，现在看电视他们在做那个调查啊什么什么，那 TPBS 为什么很早以前，大概几年前，李涛他们还在的时候，他们每一天晚上 call out，对不对？他去做 sampling， 你猜他们大概会做多少？目标是1000份，对不对？那有时候800份不一定啊，有时候700份，但是他目标1000份，你就知道为什么是要1000份，因为他希望让这个百分比控制在这个操纵上控制在3个百分点，啊，所以他目标大概就是1000份。OK， 所以，好，这个我们整个这一段要学的目的就在这个，对不对？就这个范例啊。所以你现在不是很清楚还没关系，反正到后面我们会再特别强调，我只是先把它举出来。目标就是这个。啊，为了要达到这个目标啊，一段 long away to go。OK， 好，有没有问题？让1秒，让你的脑筋休息30秒。跟旁边的人讲话，讨论一下你有没有什么心得，这样你才不会睡着。刚刚那一句话，不好意思，刚刚那一句话就是说，如果是你要在95%细心随从，然后要将抽样误差控制在3个百分点。那你如果是true head，就是true tail 的话，你就是一边2.5，一边，那这2句话是不是就是95%的细心随从，跟下面那一句的抽样误差控制在3个百分点，这2个意思是相同的，还是它事实上是代表不一样的东西啊？对啊，在信赖区间里面2个事情，2个条件呢，等于是2个条件。对。通常是 two tail， 95%信赖区间，我们通常就是讲，因为是信赖区间嘛，信赖区间通常我们是讲是 two tail， 检定才会讲 one tail two tail， 哦，那信赖区间我们通常是 two tail。OK， 所以 two tail 的话，那我们要控制在3个百分点，那3个百分点是指这一个抽样误差，啊，这个全部的这个公式，那这个公式是什么？是等于是 P head 加减，就是信赖区间那个加减那个量，我们称为抽样误差 ，sampling error， 对不对？我只是把它写一半而已了啊，真正的信赖区间是 P head 加减 z 2分之阿法乘上 SP head， 这样子，就那一段加减的那一段，当然指的是一边了啊，只有加减这个距离的一边。OK， 有问题你就随时问了啊。好，没问题，我们就继续。几率的话是 probability， 定义很清楚，量测不确定性的风险，对不对？uncertainty 一个 measure。好，那通常我们会做随机试验，对不对？做随机试验，那随机试验的定义是什么？具有2种以上可能结果，但无法预知是可重复实验，可重复 repeatable， 然后 unpredictable， 然后这 two possible outcome， 这3个条件组合起来就是随机试验。OK， 啊，然后在一般物理实验。物理实验我们通常不叫随机实验 ，OK， 或者是
是化学实验，有时候我们不叫随机实验，为什么？只叫试验，只叫试验。那它没有随机这个概念，因为它出来的结果，只要你是 repeat 人家就像我们在做实习 repeat 的结果是老师告诉你说，哎，这样子做这样做就会得到这个结果，对不对？那只有一种结果啊，那就不是随机实验，对不对？就不是随机实验OK。那但是呢，化学实验啊，那个有时候我们有经常看到那个化学系的朋友，我们就问他，哎，今天有没有配错药？配错药可能会产生一个新的产品出来，就开他们玩笑那其实是那时候最好玩的是在那个威尔刚刚问世的时候，大家就喜欢问这个问题，因为那时候好像也是误打误撞嘛就本来做心脏的，然后后来变成是那个所以我们就都会开他们玩笑，说哎，是不是今天有没有配错药？搞不好就发明一个什么新的东西之类的OK。但是随机实验不会，对不对？随机实验你知道它结果就是这几种可能所以才能称为随机实验。OK， 好，很快看一下例子，再回来看这些专有名词可能会比较清楚一点。只一个公正骰子 ，OK， 然后我们就看它 S 是1、2、3、4、5、6，S 是什么？就是样本空间，对不对？样本空间。随机试验中所有样本点的集合叫做样本就是所谓的样本空间。那所有的试验，所有的样本点是什么？就是样本元素或者是相当于实验的结果，就很简单的定义。那实验结果是什么 ？result 嘛，就是所有的最终表现嘛，对不对？就是 result。那结果呢？有一本早期的有一本很有名的统计书，中文的，一个台大老师写的，他把那个样本的结果翻译成什么？蛮好玩的。他中文他英文叫什么？英文叫 outcome。OK， 那请问一下 outcome 怎么翻？你怎么知道？你年纪还他翻的好像还蛮有易经的那个味道他就讲出象，对，象大象的象出来的。我就好奇说为什么翻出来就好了？outcome 嘛，对 outcome 出来就 OK 所以这个是很好玩的一个出来就是出来的现象。对啊，出来，那要翻成出象。在我的专业里面叫做预后。叫什么？预后。预后。预期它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预期的预后。会流行立马后，对不对？在医学上面我们叫原来听过这样子原来是立马，就是 outcome OK 好 anyway， 好，那事件是什么？事件具有某种特殊性质，样本空间是部分集合部分集合。所以在这个投骰子的例子里面那我抱歉把这讲，定义的几率是定义在样本点上，对不对？每一个样本点就基本上会有一个基本的几率的定义，对不对？那这是公正的骰子，所以就定义1到6都是equal probability，所以都是1/6都是1/6。好，那事件是特殊属性样本空间的部分集合，所以我只要讲说是奇数，奇数就会有一个所谓的部分集合，就是1、3、5这个部分集合，对不对？部分集合。好，那我只要算几率的话，就是把这个样本点这边所有样本点的几率全部把它加起来就对了，对不对？所有样本点加起来那就是1/2。很简单很简单，但是你要把这些很基本的概念把它想清楚这个是随机试验所产生的这些现象。OK， 那后面我们会用到样本空间，就是在这里，好不好？随机变数的定义就要用到这个所谓的样本空间。OK， 所以前后都有关系的OK， 好，然后激烈的理论这个比较特殊一点，我们看一下，它有分所谓先天后天。先天后天 ，OK， 先天不良，后天失调之类的 ，OK。古典先天是古典，然后后天是次数很重要就是先天的古典是叫个数比，然后后天也叫次数比。那个数比
基本上是 number of success 除以大 N 就对了但是最简单的例子就是，我在全班里面，假设有30个同学，好，有10个是女生，20个男生，那请问一下，我抽到女生的几率是多少？抽到男生的几率是多少？对不对？那这个几率就是用个数比，对不对？女生的话就10个除以30，男生就20除以30，就这样子。这几率是这样的，对不对？因为我们会经常被问到说，你说几率1/3，你说几率1/5，到底是什么意义？这几率到底是什么意义？那你就要给他赋予一个解释，所以他就必须有这种不同的解释方式。OK， 好了，主观几率当然就比较属于认定认定的几率比如说下雨的几率是多少台风来的几率是多少这些都是几率。其实这些几率也不完全是主观几率了就变成是要有一个 model 出来去 predict 这样子这是另外一种几率。OK， 好，那另外一个是次数几率，这个就比较特殊。所以次数几率的话，就那么假设除以小 n， 小 n 是实验的次数，把 n 趋近无穷大。这什么意思？就是 count 它的次数。OK， 有没有到过赌场？没有人敢反应到赌场去，你有没有注意到他们那个有骰子，对不对你知道他们骰子丢几次就不用了，对不对？有 bias 之类的那牌也是一样，那个牌洗牌洗一洗洗一洗用就不用了。对，反正他们有钱嘛，对不对好，那请问一下，问你一个问题，那骰子，你知道他们骰子也是要做到公平嘛，对不对？什么叫做公正的骰子？在赌场里面，你知道他们怎么做骰子，去检验它是不是公正？有没有看过？没有看过用想的。有没有看过猪走路？踢正步？看你一脸迷惑的样子。好奇好奇？你没当过兵哦？不是，我是用骰子怎么去做出不同的骰子？以前我们的陆战队在营区里面无聊就笑他们那个伙食兵，那每天下午都要带猪出去踢正步，要赶出去走路走一走的，让他运动运动。骰子怎么确认它是公正骰子？你们真的蛮 pure 的，蛮纯洁的。给20个人丢。给20个人丢，如果丢出来几率，每一面就几率20多。OK， 很好，这是一种方式。OK， 这叫次数嘛，这叫次数比。OK， 但为什么看20个人丢？因为每一个人的手法可能不一样。手法不一样。OK， 丢的运气都不一样，也是很好的一个方式OK， 好。上次我又开个玩笑，我说，同学，你回去自己丢丢看吧。OK， 有一个同学真的很好玩的，他真的回去就丢了，因为正好放长假，像这样子放长假，他就回去丢，我就问他，你怎么丢的？你知道他丢几次吗？他说正好放假，他又找他们那个堂姐堂妹什么之类的，就好玩嘛，他就这样丢。那个资料其实蛮珍贵的，我应该有留下来。你知道他丢几次吗？他总共丢了1200次，真的。1到6的，他全部把它记录下来。真的是这样。好 ，anyway， 所以次数这个是一个从统计的观点来看，我们就是用这样去确认。但是呢，你丢1200次，请问一下会不会正好是1/6？不会，对不对？不会会上下一点嘛有什么方式让它变成1/6？继续丢。没错，很好，就趋近无穷大，这是统计的定义，对不对？试试看嘛，趋近无穷大那简单讲就是，假如没有达到1/6，再丢嘛，反正无穷大多大你也不知道，对不对？那就没有达到全部都是1/6的，你就继续丢吧，OK， 所以这个是
统计的观点啊。他的意思就是说，趋近微重大会等于1/6，所以这个1/6是这样子来的。他只是告诉你这样子，对不对？啊，好，另外一个观点我刚刚讲的，从物理的角度来看，它真正需要的是重量，它每一个角度的重量，六面的角度的重量是要一样的，然后要 balance 嘛，对不对？所以他用这样子的方式去检验，他好像有一个特殊的仪器在检验。因为它洞都不一样大小啊，所以它洞都不一样大小。动哦，就是每面的1、2、3、挂4。对啊，每面重量要均匀嘛，对不对？啊，重心也要一样。对，重心重量啊这些，它好像有仪器可以检验，我没看过啦，那我只是这样猜测啦。那确实是他们赌场不会这么傻，那每个的骰子都拿去丢吧，对不对？丢的来得了，当然是用仪器去检验啊，看它这你刚才讲的重心啊、比重啊什么之类的，是不是一样？这样子。好 ，anyway， 统计的观点是这样子，所以它有个数比跟次数比的概念。好，注意一下，我只是先预告一下，后面我们在做信赖区间的时候用到的是次数比，对不对？用到次数比。啊，为什么95%信赖区间？什么叫做95%？对不对？它基本上用的是次数比观念来解释这个事情。OK。好，我们要看一下几率的公理，这个 OK 很简单，空集合的几率是0，那全几率就是1，对不对？倒过来，那任意非空集合的事件的几率介于0跟1之间，听起来有点像废话，对不对？好，然后互斥事件的连集的几率是个别几率的互斥事件啊，它其实样本点都是互斥事件，所以刚刚那个事件就是把样本点加起来就可以，好，其实就是利用这个公理。好 ，axiom 公理叫 axiom， 你知道当初我们在念几率的时候是非常严谨，所有的每一步证明啊，你都要根据前面的定理或者前面的引理，或者引理叫什么？定理叫 theorem， 引理叫 proposition， 然后公理叫 axiom， 就这样一步一步下来啊，你要证明每一个证明你都要引说这个是怎么来的，这个证明是怎么来的，非常严谨啊，所以念几率很辛苦的 ，OK， 就每一个事情你都要有根据 ，OK， 好，那这样子这么简单的定理公理你看起来很简单，但事实上很多事情证明到最后全部都要跑到这里来，最根本的东西啊， OK， 所以只是给你一个了解，几率后面的几率的证明很多甚至都要引用到这个东西。好，再看一下跟统计比较有关系的啊，其实就是要谈所谓的独立事件到底是什么啊？好，那我们从这边开始看这个 set 的观念，集合的观念 ，A 集合跟 B 集合，然后这是它的交集，所以它几率怎么算？连集的几率是啊 A 连集 B 就是 A 加 B 减掉这个重复算，对不对？减掉交集，就是连集。啊，连条件几率是什么？条件几率是 A given B，A given B 的意思是什么 ？B 出现之后 ，A 再出现的几率，所以这个是 B 出现之后变成分母 ，A、B 再出现的几率，对不对？就是等于是 A、B 出现，那么发现这里 B 出现之后 ，A 再出现的几率，对不对？就这一块，所以是交集除以 B， 就这样，这是条件几率的定义。好，那什么是互斥事件？就是 A 跟 B 没有交集，就是两个拉开，对不对？两个拉开就是没有交集。再看一个独立事件是什么意思 ？OK， 独立事件简单讲，就是 A 不会影响 B，B 不会影响 A 嘛，啊，但是影响这个字在统计是没有定义的 ，OK， 所以我们必须比较严谨的去定义它。A 一本 B， 啊，没有受到影响的意义是什么？ OK， 或者是没有关联，或者是没有关系啊之类的啊，那都不是很精准。那我们真正精准来看是 B 出现之后 A 再出现的几率不会受到影响嘛啊，所以是等于 PA。等于是 A 出现的几率不会受到 B 的影响嘛，啊，是不是就这样子解释？就是 PA given B 会等于 PA， 对不对？会等于 PA。
这样就不会受到影响。OK， 但是呢，事实上 PA 你偷偷把它加一个概念 ，PA 会等于什么 ？PA given， 这是 given B 嘛？我只要用条件激烈的概念来看，这边应该是 given 谁 ？PA 会等于 given 谁？可以猜一下。意思就是说，外面还有一个大的框框，叫什么？后面一个更大的集合的框框，这个叫什么？这个叫什么？激励等于1的这个叫什么东西？全集合。啊？什么？全集合吗？对，很好。全激励。对。前面那个叫什么？上面那一页全激励叫什么？那个专有名词叫什么？随机实验来的那个叫什么？马上把融会贯通。讲到一半了啊。那个是什么？什么是全集合？假如从随机实验来看的话，是什么？样本空间吧。对了 ，OK。很想给你2张贴纸。加2分就好。对啊，就是这样子啊。前面你看一下，所以你要马上融会贯通啊，马上融会贯通。刚讲过的东西在这里，样本空间，对不对？样本空间就是1嘛，对不对？几率就是1嘛。那事实上，我们假如看这里的话，画这个集合的观念或者几率在算几率的话，你自己这样想一下，我最外面这个方是什么？是一个 S 样本空间，它几率多少？1嘛，对不对？所以 A 是 given S， 对不对 ？S 出现之后 ，A 再出现的几率就是 A 啊，对不对？因为除起来分母是1啊，所以有除跟没除一样，是不是这样 ？OK 所以真的要把所有的几率写成条件几率的话，就是 given S， 对不对 ？given S。好 ，anyway， 这个 PA given B 它的真正定义在哪里？在上面这里条件几率，所以是 PAB 除以 PB 嘛。这个是从上面下来。好，把它对调一下，把这个 PB 从分母移到分子，就会得到什么？ PAB 等于 PA乘上 PB， 是不是 ？PAB 等于交集的几率等于是个别几率的乘积。这个就是独立。所以独立事件的条件，我们就是要 check 这个是不是成立。只要这个成立 ，A 跟 B 就是独立。OK，A 跟 B 就独立。OK， 了解吧？所以这边过来的解释是这样。好，那这里2个事情就有点绕死了，但是以前我们在念数学很喜欢出这种题目。OK， 2个非空集合的互斥事件必为不独立。想一下，非空集合，所以它几率一定是大于1的大于0的OK， 然后互斥事件是什么？是指什么？是指这个 A 跟 B 没有交集，对不对 ？A 跟 B 没有交集，那 A 跟 B 没有交集，必为不独立。为什么？因为这个条件不存在，这个条件不成立，所以就不独立。为什么？这个交集是等于0，然后这个是非空集合 ，A 跟 B 是非空集合，所以这个等号一定不成立。所以它一定不独立。数学逻辑是这样的，训练你右脑一下。好，后面这个也是很绕口的。2非空集合都是为了要让这个不等于02非空集合的独立事件必不为互斥。必不为互斥，为什么？因为假如是这个条件成立的话，而且这边非空，这边非空，所以这个一定大于0，对不对？所以右边一定大于0，那左边一定要怎么样？也大于0。假如是独立的话，那既然这个大于0，所以会不会是互斥？一定不是互斥。所以这个是数学里面讲的 if only if 啦，若 P 则 Q 啦，非 P 则非 Q 啦，就是在讲这些东西。OK。
最后这一张，看一下，什么叫联合几率 ？OK， 联合几率就是丢一个骰子，丢一个铜板，然后我去算它的联合几率。那丢铜板、丢骰子，铜板有2种可能，骰子有6种可能，它这个几率是1/6，对不对？铜板是1/2，假设是公分骰子，那它把它 join 起来，join 起来的意思，铜板出现的几率跟骰子出现的几率，我们从常识来看，会不会互相影响？会不会互相影响？基本上是不会的啊。那你会说，2个角撞在一起会怎么样？啊，撞就撞嘛，对不对？不影响。还是不会影响它原来的几率的啊。好，既然不影响，就表示独立，对不对？那这独立的话，几率我要怎么算？所以很简单的一个概念，就相乘而已。刚刚不是直接导出那个公式，就相乘，对不对？好，相乘，假设是几率这2个事件，这2个丢铜板跟骰子是独立的话，那它的联合几率就相乘，就是边际几率相乘而已，对不对？所以这个 H1是什么 ？H1就是1/12是什么？1/2乘上1/6，对不对？1/2乘6，就这样。对，好，然后每一个几乎都成立，都是1/12，对不对？每一个都是1/12，所以因为是独立，所以我几率相乘，就这样。好，那但是我讲倒过来，我给你一张 conditions table， 这个叫 condition table， two-way conditions table 就是列联表。我只要给你这个联合几率，我随便给你这个几率了啊，中间不一定是1/12，不一定是多少，就反正给你一个联合几率。然后我请问一下，这是不是独立？那你要怎么做？对不对？你要怎么做？了解意思吧？我给你不一好，就我随便给你一个列点表了。那我问你说这两个方向的那个随便说是不是独立？那你要怎么做？倒过来嘛啊，倒过来就是把这一个的几率边际几率算出来，这一个的边际几率算出来，然后呢把这一个边际几率也算出来，每一个边际几率都算出来，然后呢一个一个去检验它是不是正好是2个边际几率相乘，对不对？每一个都去 check 哦，那每一个都成立的话，它这2个实验才是独立，了解意思吧？就独立，反正独立就是相乘就对，几率相乘就对。好，那这一段我不想讲太多，因为这个是从这里开始往下走，就是所谓的那个叫什么类别资料的分析。类别资料1维、2维，这个已经到2维了，3维以上都可以检定，所以叫做类别资料。有一本书专门在介绍这个，就是 Categorical Data Analysis。OK， 那所以 SPS、SAS 这些大的统计软体，全部有软体可以做。然后再进一步告诉你，这些所有的 model 的检定哦，全部用 chi-square 检定。因为是类别资料。那将来我们学到 linear model 的时候 ，y 全部是 continuous， 所以全部用 F 检定，这2个很大的区别。2个很大的区别。你先把它确定，这样以后你念起来就很轻松了啊，因为知道他在讲什么。OK 啊。好。这边我刚才讲列联表再走下去就是卡方独立性检定这些东西，那我们就 stop， 先不要再想那么多 ，OK， 下次运用的时候再谈。然后贝氏定理，其实贝氏定理会走到决策理论，OK， 什么都不知道的时候就开始讲贝氏定理，所以大家要怕嘛，对不对？大家都怕，而且讲完就没事了，就又开始去讲检定的东西，所以。我一直认为统计的书安排有很大的问题在这里，它前面塞了太多不相关的东西，把大家都吓昏了，搞到最后统计不知道要念什么东西，好 ，anyway， 这个是走另外一支从
从贝氏定理从这边开始几率，从贝氏定理的话会走到决策理论，啊，决策理论其实也是另外一个很大的一个领域了啊，一个领域。OK， 基地结束。休息5